世界风水真经。如果以来有一个民间的流传，就讲三分之一命，三分之一打拼，甲三分之一风水。那么命究竟占咱的人生偌济呢？命就是牵涉咱的因果，过去的生生世世因果，行善积德，真心的做善德。一生呢，一定得到好的成果。三分之一打拼，人来到世间，每个人拢是真正努力去打拼。但是呢，有的人在打拼中间呢，当然啦，时机、时运、甲智慧拢有连带关系。但是人来世间呢，十个拢有九个以上都真正认真地打拼。那么打拼呢，这就是讲智慧有真真奇怪的思想，或者身体上的障碍，所以打拼无路。过来就三分之一的风水，风水呢？对人的影响确实有很大的影响。风水虽然占着咱三分之一，但是呢，风水嘛会影响着咱的全部。我所讲的风水啦，不是咱所讲的，干那买食唔妥台的风水。风水就是咱的生活。咱的处场环境、工厂的环境，所以啊，咱风水的好歹，影响到一个生活，伫这个所在的人的心，甲伊的思想。这几年来，本人研究易经风水。所研究的发觉，咱的风水啊，对人的生活、环境、事业、健康、环保有真大的关系。所以啊，本人在三年前呢，就到全省这个有线公司第四台啊，好，这播出啊。播出真多风水真经、阳宅风水学等等的，将近要到400集，将这风水的理论妙法啊，散布在全省，砖卡嘛好，都市嘛好，各个角落，将过去咱人受到一挂妖言惑众的。的人啊，无正确的理论，将这个缺点给改正，使我们每个人在世间生存啊、生活得到心安，得到个安宁跟幸福，难免在这中间，第一讲的理论啊。
因为咱各阶层的思想、各阶层的知识、智慧啊，无相像，所以啊，难免啊，有的听有，有的听无。听有的呢，伊就速速将家己自己环境改善；那听无呢，啊，唔知要伫对找人，找一个老师。哦、所以有的听到了咧，在吹来的时啊，已经过了一年以后咯。我本人一只咧，嘛非常的感激感谢各方给我的鼓励。我也本着将我所捌的，要来甲一一讲予各位信奉神知识会当了解。那么风水啊，是啥物件呢？风水就咱一个人的嘴、鼻啊、好脚床门、鼻啊、目睭，同款意思。咱肠仔肚内底五脏六腑，这是风水。因为讲起来是话头长，所以啊，简简单单呢，甲各位介绍安尼。那么风水为什么对咱人遐重要呢？经过我这十四五年来呢，面对面所接触的十方神知识信众大德啊，将近三十万人啊，啊，以及呢，在去年七十四年、八十四年啊，四月二三在台北南口体育馆啊举办一场。用提风水学这方法传法大法会，参加法会的十方神知识信众将近四万多人，要到五万人。其中啊，啊林妙刚先生，啊加台北县右倾先生啦，啊共同来扶持，还有一挂闲人达师啊。阿龙共同来扶持这个妙法，经过来，甲当已经年华了。这中间啦，我陆陆续续继续将风水真经，好来光辉这个名啊，好利用自借助录音带来给全省第四台来播放，来播送好的到每一个家庭内底。那么这中间有发生真多笑话，下加予我真啊震撼一滴啊！比如讲，有诶看看咧，将家己厝内依法改改咧，囡仔乖咧，翁某安定咧，事业继续在慢慢增进。啊，四大人啊，囝中间诶感情也较好，员工甲头家感情。啊，较好，一心，大家共同为事业来打拼，啊，共同为家庭来打拼。今日，因为这条都有好的姻缘呐，和大家来共同研究、探讨咱所带的风水。德威金业门窗，福州。风水是真理，不是迷信。风水是正法，不是瞎说。风水是咱人生活每一天在风水里面，咱不能休息，希望每个家庭家家户户将这个家庭失调的风水关系来个调整，以及呢，咱来个改进以前错误的风水妙法啦，甲心境，相信各位啊，出去会家来过平安顺遂，咱的社会会较祥和，咱的国家会更加兴盛兴旺，天下会当继续去精进进步，人与人之间中间呢，会互相一条河，达到天下太平。是我本人的愿望啊！在此祝福各
各位十方善知识，合家平安，事业顺遂。分院善书，各位来宾，各位大德律师先生，今日分院善书在这举行杨铁风水学方法传法的大法会，因为善书甲杨讲有南投县东乡的乡谊，所以伊叫我来参加这个大会，甲各位报告几句话。我感觉非常的光荣。善书交代我的题目是讲要如何建立祥和的社会。现在我遵照指示，就这个题目报告我的浅见。目前，咱台湾地区的一般同胞的生活，我感觉经济物质的层面，甲精神伦理的层面失去了平衡，失去了调和。咱2100万的这个人口，司法院的统计，每年由法院判决确定有罪的人数，达到到11万人，平均200个人都有一个受过有罪的判决。当然，这11万人不是每一个人都拢爱去啊坐监，因为情节轻微的人是罚金，有的是2-3个月徒刑，会使你1科罚金，有的宣告缓刑。但是经常在监狱、看守所内底收容的犯人，都有52000多人这个数字。咱不是跟他讲啊，物质真丰富啊，家庭无问题，生活真方便，安尼就好。咱人际关系啊，那大家啊无亲切温暖，真和气，我想咱的生活也未得算讲啊品质真高，真愉快幸福的生活。所以啊，咱大家啊，我想爱共同努力啊，将精神伦理方面啊的这个建设赶紧来提高，使伊啊，甲咱的经济物质的层面啊，会得来平衡。因此，第一点，我建议啊，咱首先爱确立正确的人生的价值观。咱什么叫做啊有价值的人生？成功的人生，真侪人啊，就是讲好业、财富真侪、地位真高、权力真大，这个就是成功的人生。但是啊，我想不是安尼。我想咱佛教也好，儒教也好，国父孙中山先生也好，基督教也好，伊教示咱有价值的人生啊，都是服务人群、造福社会的人啊，这个人生啊，才是成功有价值。因为有这个想法了后啊，伊就会得避免啊夺取、占有、甲竞争，摆脱别人。
你若讲干看钱看真重，看地位看权力真重，当然伊就会想啊，我为用什么方法我来赚钱？有当时啊，为着赚钱啊，伊不择手段。有当时啊，要得到这个地位，伊就将别人啊，甲挤落去啊，啊，就发生啊竞争，排挤别人，夺取占有，啊，这款啊，伊想法甲做法。所以，假使咱啊是首先确立人生以服务奉献、造福为目的，我想啊，咱这个方向啊，才有法度啊，走得正确。因此呢，有了这个人生的看法做出发点了后，我的想法，咱对真浅显的代志啊做起，就是诸恶莫作，众善奉行。咱佛教有十善的这个教示：第一，不杀生，不偷窃，袂使你讲偷的物件，袂使你邪淫。除去正式的夫妻关系以外，男女中间啊，唔通随便来，不妄语，唔通讲好笑，不恶口，唔通歹嘴，不良舌，亲像咱的字啊，有两张共款，都是啊挑拨离间，把这个人讲这款话，讲啥人在讲你的歹话？甲伊阁讲，我啥人啊在排斥你、挑拨离间、啊，造成分端，不知语，讲一寡真轻浮啊的这个话，啊，不守规矩的话啦，不贪欲，就是我拄则讲。贪金钱、贪地位、贪权力。宗主混完想，不尽慧就是羞气、懊恼、不邪见，邪见就是有固执的成见，对事、对一个人的看法。无真理性，真公平，伊有伊的主观偏见，这唔好。我想佛教教示咱啊，就是讲你对这个十善做起，也是讲十戒，你唔通有这啊十项内底啊的一项。我简单地说哈。我们要确立正确的人生观，人生的价值啊，不在于财富、地位、权力，是在于服务、贡献社会、为人群造福。你有了这个基本观念以后啊，我们就从很实际的生活化的问题啊来做起，就是佛教里面所说的。我们呢、啊、要力行实善，也是实际了。你不要换了、啊、实相的问题，就是不杀生、不偷窃、不邪淫、不妄语、不恶口、不两舌、不绮语、不贪欲，啊，不轻秽、不邪见，啊。其次啊，依稿孔孟啊。的教诲啊，也是一样。孔子甲孟子之教啊，因的教义啊，也是同款。他教我们，你要沉静忠恕，啊，要诚实正直，袂使你欺骗人，袂使你虚伪。啊，
你爱敬，就是尊敬的敬。你做人啊，爱真谦顺啊，讲话行动啊，都爱真正谨慎。对别人啊，袂使你骄傲，袂使你随便放肆啊。忠，就是家己的责任。分内的代志啊，你爱做好啊。施啊，就是多替别人啊想，推己及人，己所不欲，勿施于人。儒教的基本精神就是诚敬忠恕啊，你要诚直啊，诚实正直啊，你不要欺骗别人，不欺诈。你对人呢、啊、要恭恭敬敬，不可以啊很骄傲啊。你婚内的责任呢、啊、一定要尽好，凡事多替别人的立场想一想，己所不欲啊，勿施于人。进而当父母的，你要对子女晚辈很慈爱。晚辈对长辈啊，你要尽孝；兄弟姐妹之间呢、啊，要有功。对所有的人，你要温良谦让，要信实，要以爱心呢、啊、来对待别人。日高啊，也驾驶啊，就是安呢啊。那当然就要包括说法了。爱遵守国家的法律，我拄则讲的十戒，也甲儒教、圣经、忠师、诸侯、有功、温良、谦让等等，这真多啊，是属于道德的范围。法律啊，是道德的一部分，但是啊，伊是最起码、最低限度的规定。你若无遵守啊，国家用强制权啊命令你遵守。你若犯法、犯刑法，要甲你制裁。所以啊，咱第一啊，诸恶莫作，众善奉行啊，爱包括修法在内底。基础咱的做法。爱由近啊，而远；由亲而疏；由浅而深。我们的做法，一步一步来，有顺序的。由近啊而远，由亲而疏，由浅而深。所以，我在。佛教有关的书里面读到的，我们有几位啊上人法师是这样说的：出手做好事，行路行好路，讲话讲好话，人人能如此。人间何处不是净土？净土啊，就是祥和的社会。我们佛教这里一位上人法师讲的话，说你说话就说好话，走路就走好路，出手就做好事。人人能如此，人间何处不是净土？净土啊，就是祥和社会。又有一位先生说啊，啊，上人说，天堂虽好，人间为要，法界无边，家庭第一。另外一位乡人讲啊。天堂虽然真好啊，但是要是人间为要，法界是无边，但是啊，家己的家庭第一，
这就是啊，有近有亲啊，先做起啊。搁有一首诗讲啊，佛在灵山莫管求，灵山自在日心头。人人有个灵山塔，好向灵山塔下修。啊，意思是说，佛在灵山莫远求，灵山自在汝心头，你的心头。每一个人呢、啊，都有一个灵山塔，我们呢、啊，只要向灵山塔下来修啊就好了，就由自己做起。你不必远求的，啊，我想这次啊简单的法门，我们的说法，你不要啊净谈呢、啊、高深的理论，啊，由自己身边自己做起。其次，我们的方法手段，我觉得很多。我们佛法里面谈布施啊，有三种：财布施、法布施、无畏布施。佛法讲布施啊，有三种：钱财的布施，施舍金钱物品帮助别人。以外呢，法的布施啊，真要紧，将咱的菩萨。向人发出真好的道理体验，咱讲予大家啊了解，要大家啊同齐啊来实践力行。这个布施啊，啊比金钱物品的布施啊，有当时啊搁较有价值，搁较重要。在台。净化人心啊，要建立社会啊，的和气来讲啊，这个讲法的这个道理啊，是非常的要紧。你有当时啊，金钱物品啊，无法度解决问题。你对青少年啊，咱真好的一位法师啊，去给伊开导，予伊啊，这个执迷啊。安尼一滴啦，顿开啊，知影讲家己啊，到位唔对，反悔前嫌。我看这比啊，讲你捐献一万、十万啊，要搁较有价值的代志。基础第三项的布施奉献，就是无为的布施。咱人啊，有当时啊。遇到代志啊，会惊吓，要但是遮讲的话啊，唔是干那惊吓的呢，彷徨啊，我要安怎才好啊？迄、那个心啊，抓袂定，底下真不安。你甲开导安慰，所以讲哦，我这个代志我想会开。我应该就爱安那做，恢复真定静冥想的心情，这都是无为啊，也即个布施。所以关怀、温暖的安慰、正确智慧的开导建议，以实际行动帮助别人，方法啦、啊、非常的多。你都因人因事啊，因时啊去制宜啊，安尼就好了。帮助别人，造福社会的方法真多。你把我们佛法的各种道理啊，各种菩萨、上人、法师的很好的他悟道的经验道理，我们说给大家听啊。包括以前的古典，啊，现在的啊，我们
道圣贤高的这些上人法师的话传给大家了解，然后共同实践。一个人遇到困难的问题，他心里很不安彷徨无助的时候，你给他很好的安慰，很好的建议，使得他心情能够恢复信心，恢复平静，这些无畏布施啊，它的价值绝对不亚于财布施、金钱物品的帮助。所以我们的方法是很多的。其次，我要强调的，我们要建立祥和社会，族群间互相敬爱、和睦团结合作非常要紧。咱台湾地区2100万的同胞，千万唔通过分啊！是本省人、外省人、河洛人、客人、原住民，咱袂使你啊安尼分，互相啊爱尊敬，互相啊爱疼爱，互相团结来奋斗，这真要紧。记住第六项啊，咱啊爱物，就是啊爱护咱的环境啊，环保的问题啦。啊，咱依教内底讲哈，亲亲如人民，人民如爱物。亲亲就是我拄只讲，对咱身躯边、咱的家族、亲情、熟悉的朋友，你先亲爱。基础人民啊，就是对一般的民众、无熟悉的同胞，咱啊，完全爱爱护伊。然后爱物，就是爱护环境。咱今仔日若讲啊，山坡地啊，你滥使甲破坏；水资源啊，你滥使甲污染，定着会引起天灾地变的这个祸害。咱一个大地动，落一个大雨，大水啊就落来，山崩地裂，损失啊，咱的人民财物。道路交通的公共建设有偌济？你这当中啊，祥和啊，那担不起。所以咱讲祥和社会啊，各位唔通干那讲啊，人甲人的中间呢尔。咱中国几千年来传统啊，伊这个思想啊是天人合一。这个天啊，就是自然。物调自然大环境，甲咱人类啊，你爱调和啊的意思。所以今仔日啊，咱谈祥和社会的时阵啊，唔通袂记哩啊，环境保护。我顶前十日，正去访问分院禅师啊的先佛寺。伊所有的建设，拢无去甲破坏伊这个天然的地理。一粒石头，啊，一丛树啊，伊都拢甲留咧。啊，我正知影讲啊，分院禅师啊，伊啊，啊，唔是啊，干那口头的碎话的尔，伊实际做法啦，就是安尼。最后，我是谈到爱物的问题，爱护爱物啊，就是我们环境保护的问题。我们所谓天人合一啊，就是我们人类必须要和大自然啊互相调和，我们不要去破坏它。以前流行一句话，
说人类可以征服自然，我说这是人类最愚昧的骄傲，一是唔捌，最愚昧，所以啊，才有这款的骄傲的心理，讲我一定征服啊你自然，结果你甲破坏自然，啊，自然啊，有人讲伊就报复咱人类啊。啊！你树啊，甲草光光光啊！落大雨啊，马上啊啊！这个大水要山崩泥土做一个来。交通啊，道路堤防破坏了了啊，咱受灾殃。最后一项，我前面所说的，主要都谈我们人应该啊，啊，我们同胞应该要怎么做。可是最后我必须啊，要补充几句，我们政府也应该要努力，要建立祥和的社会啊。我们民众啊，固然自己啊要努力。有很多善心的人士出了不少的力量不少的钱来做，不过有些事情啊，你不靠政府啊做不来的，比方环境的维护，你政府不立法，有一个人要破坏啊环境啊，我们民众啊，我们没有权限可以去制止啊，这你不靠政府就不可以的。比方我们有很多精神病的患者，无依啊，孤苦的老人啊，长期卧病的中风的人，植物人，像这些啊，你不靠政府的措施啊，光是我们民间的力量啊，有时候啊是做不到的。犯罪的预防、侦查、审判，那更是检察机关和检察署、法院的责任。我们民众啊，不能啊靠私利救济啊，啊，说抓到小偷就把他制裁打得半死，那你有罪的，这不可以的，这是政府啊。要努力的，如何使社会能够维持公道正义，那更是要靠政府的法律和政府的措施啊来贯彻。有时候我们民间，我们以人民的身份啊，我们力有未逮，你做不到，你也没有这个权限。所以最后啊，政府啊还是啊要努力。不过今天这不是啊我报告的主要的部分，我就这么简单呢啊两三啊句话把它带过。啊，今天啊我和昆仁禅师啊致命啊，向国会大德就报告以上的浅见啊，谢谢国会。啊，有很有耐心的听完我肤浅的意见，祝福各位健康，谢谢。啊，今日要弘这个法啦，有一句话在讲，修道容易啊，悟道难呐、啊。悟道容易啊，正道难。正道容易啊，弘法难，就是说。修道容易啊，悟道难；悟道容易啊，正道难；正道容易啊，行道难；行道容易啊，弘道难。所以今日呢，我又拄到一个难题咯。我唔知要用咱国语讲，还是要台湾话，还是闽南话来讲，才较拄好。若是呢，我用咱台湾话，
来讲一部分呢，咱啊国语的要听无，咱来国语来讲一部分听无。如果以国语来讲呢，台湾也是听不懂，阿婆阿妈听不懂。所以啊，这就是咱中国啊要统一、会分裂的原因之一，语言的不同。语言的不同，心灵上的隔膜会造出来。心灵上的隔膜造出来的，咱社会安定呢，就变两个心了。所以啊，这个黄道兰，我上头当着一教啊，我要甲讲，伊听无。我讲国语他也听不懂，讲英语听不懂，什么话都听不懂。所以啊，黄道兰。那么呢，现在咱的国家处于我台湾人，我外省人，所以啊，造成呢语言的分别啊，社会造成呢一乱，吼、哦，所以阴阳一卦最中心就是阴甲阳，善甲恶，是甲非，所以两方的相对啊，造成啊，咱心灵上的寂寞会出来，这是。咱成长伫即生即世，成长伫咱个伫地球上，咱人心灵上个一种苦，一种苦。所以贵国先师啊，甲咱讲阴阳一卦最中心，咱个心爱甲看出善恶是非善恶，跨越超出遮个，咱个心才会安定。那么。今日各位在座十方善知识来参加这个传法大法会，是传法大会。无论是讲国语、讲客家语、讲台湾话，还是何啰话，拢嘛好。那么呢，所以造成呢，咱心灵上的寂寞会造出来。那么这个寂寞，就是咱本来每个人心灵上会造成的。但是咱不去超越，才有这个弘道弘法，弘法真正困难的所在。所以我甲印一往这里、个，风水真经，风水真经送予各位，咱的语言，咱用看，等下来读有啊。那么今日呢，咱中国呢，五千多年前福气地是啊，河图河道。河道先天后天，河图洛斯，河道洛斯。迄个时阵，咱的语言有一个“一”，迄叫做河洛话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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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就咱这闽南语、台湾话嘛好，拢夹夹做一堆啊。那么今天呢，我本人代表天界十方。来如来来传这个法，以两个语音呢共同共同来传这个法，希望各位首先呢静下这个心，静下这个心，咱呢一步一步将这个法来传予各位，希望各位呢等于会当家家户户身体平安，啊家家顺事，一家圆满。更祈求呢，咱的国家会当圆满，社会会当祥和，这是本人是最大的目的，嘛是上天诸大如来佛菩萨最大的心愿，叫咱讲来世间爱本着一个清净、真正祥和的心，安尼来呢，咱会过着非常快乐的人生呀。今日要来讲这风水，风水。啥都风甲水，今仔在座遮，遮尔济咱的神地识，一定爱我这个灵气风、灵气空，这个风。咱嘴巴食茶，就是爱有水，所以风水的，就是风水，就是咱人生活的基本的条件。风水风水不是迷信，这不是迷信，
这是咱每个人生活生活的问题。所以风水学啊，叫做风水学，就叫做生活，就是生活。各位爱了解，咱今日各位对十方来，嘛是风甲水，水就是伫行，水就是伫行，风就是伫呼吸，风各位的思想就是风。所以因为遮济风甲水的问题啊，各位过去拢要看作迷信。那么今日本人经过结善缘呢，有27万人这么多的结论呢，所以发觉风水学就是咱生活的学，生活的学问。所以我决定呢，来将这风水学来传发，传到大家，等于会当保家、保家、保事业。咱卖伤着他人。咱爱保护家己，不伤害他人，然后呢，咱会当帮助出面头尾，安尼时啊，咱的人生就当快乐了。所以啊，咱中国呢，这2000多年来，都有一个一句话，拄只都阴阳日月最中心，可惜天理难分明，若有真性归国主，一出天天下定太平，都、就是这个问题。在今年呢，一亥年正月24日，正月24日迄天，迄早时啊，我伫禅机山禅佛寺天坛精神院伫禅定的时啊，当我脱开这里，咱这个隔壁以后呢，到天界，啊，到天界的时啊，众神圣为着世间即句。啊！都风水学的问题啊，互相在争论不休的事，所以贵国神师王禅老祖，爱我马上拿出一笔，啊，来将天界来开会，来这里为着风法末法时期啊，为着这个风水学在争论不休的事啊，所以爱我将这个法来甲传出来。迄个时阵。王禅老祖，贵国神师，啊，咱称呼王显方圆净天尊，在大罗天界的时啊，伊了解这个末法时期世间人啊，拢为了风水之学争论不休。咱社会上山门、山头、门派自立为王，每一天常常为了斗争，为了我对你唔对，伊唔对，伊对。这个争论不休，在为名为利来争论之时啊，未记你着向在人生真真正正的人生会当阁进一步来追求人生的目标。所以依我众生真济，依我众生真济，啊，包括伊的幸福，哈、啊，伊的造成人间不幸的悲剧啊，啊，非常济。其中现在上严重，那就吃毒，啊，安非他命，啊，强西胶，啊，各种的毒，啊，杀业炸起社会的乱象，万幸互相相争相斗，啊，互相相感应，妄语讲话无负责，啊，多人的这债务、债务、财产等等的纷争，无永远无法度来结束。哦、人间的乱象啊，含咱的神圣天界嘛，非常的苦恼，所以起了非常悲悯之心啊。迄个时阵啊，王禅老祖贵国神师啊，大慈大悲，都得到中天玉皇大天尊，咱的天公，哈、啊，玉皇大帝，伏羲太上老君及诸天神圣。将定来护托，哎，贵国神师王禅老祖，哎，道家出旁来到世间为众生，将烧风水的正法含佛法、儒家、道家众门派合为一，讲为众生来传这个道，
传这个法，哈，让咱会当脱离这个苦海的环境内底。美国先师啊，迄个时阵，甲国语讲，风水妙法本来是科学，是天文学、物理学、医学、家庭学、健康保险学、环境学、道学、理学、电学等等有意义的，是自强自高无上的大道的妙法啊，不是一般咱所讲的怪力鬼神论，不是妖蛮惑众的邪法。所以世间啊，咱的师叔啊、天人啊，咱应该爱了解这个法。不只是师叔，包括各人各位都爱了解风水学，都是咱每个人日常生活的电学啦、健康保险、家庭环境啊、环境保护学，拢是这学。贵国先师啊，王禅老祖跟你开始，一生那一世一一世一个人。但是地理风水若错误不精啊，会害死一家族。咱学道若有成，我则是大慈大悲。学法啦，我按开始学这个法，就是要保护家己。不伤害别人，不伤害他人，再帮助他人，过来帮助他人。咱人人之处啊，人人如此啊，天下太平，天下就太平咯。如果咱风水的学，会当可以救人心，风水学可以救人的心，救化社会，普利众生，会当救化啊，度化普利社会，普利天下的众生，会当离苦得乐，离苦得乐，就。那家务如何？咱的厝内底的摆设，也是厝前厝后环境啊，那无如何呢？必有各种不安的因。